是不是一直在找它？让你一夜好眠的梦工厂石墨烯保健蝴蝶支撑枕，蝴蝶形翅膀设计，不用担心会落枕，稳稳托住你的头、颈、肩。双侧叠翼设计，完整撑托好动的你，怎么睡都安稳。侧凹设计，让你侧睡不压迫手臂。梦工厂石墨烯保健蝴蝶支撑枕，枕套可轻松拆洗，里面是碳元素慢回弹枕芯，来看看它的弹力吧。石墨烯保健蝴蝶支撑枕，支撑您一天的疲惫，防螨舒眠香氛喷雾，舒眠加倍。